哎，帅哥，把调费缴下哇。好，50过来了。哎，没对哦，我们这边是收的100。你公告上面就写的50，你现在又要收100，你是不是想乱收费哦？我们那个浅水区才是50，这边是深水区100，晓得吗？而你如果觉得不信的话，你就攒到浅水区去嘛，浅水区那个小白条的口还是好。我再给你打个折嘛，2款，收你2款，可以随便调。你有点意思就是看不起人嘛？哎，你要调你就调，不调的话你就占位置。手机拿出来，我再给你刷50。好，50过来了。今天这个老板是真的有点嚣张，必须给他上一课。咱们今天就开散炮，然后搓饵带炮。要么咱们就空军，要么咱们就好好的盘一下老板。咱们敬礼啊，加个3、4毫升就可以了，再加5毫升生物铀。天气热，再给他来点果酸。散炮20比1比0.5。OK， 咱们今天杆子选择一支5.4米的杆子，主线2.0，子线1.0，浮漂呢选择一个60公分行程浮漂，就是为了搂浮。今天既然是搂浮啊，就要勤快一点，先把频率打起来，先把鱼给诱过来，先抽个10几杆。还是同样的啊，这种打浮一定是要把前面抛得很直，饵料到铅坠这个位置一定要抛得直，这样子的口才能第一时间传递在浮漂上面。进的，哎呀，好，哇，这条鱼可以，这条鱼有好几斤。正口，正口。展示一下啊，这条有个4、5斤的样子。进去。继续搞啊。又重啊！直接一个接口，这条是什么鱼？应该是个花鲢，挂住了！这底下有个啥东西挂住了？你看，我马上教你个方法，把这条鱼要搞起来，然后呢，还要把这个线，我们先拔，它是另外一根钩给它。好，那个钩断了，但是鱼还在，看到没有？下次就用这种方法啊。现在不溜过去了，另外一颗钩已经断掉了，但是鱼还没跑，就这样子拔。哦，还在要线，还在要线。哎，来，往里来！哇，这条鱼可以！哇，这条鱼可以！一根钩已经断掉了，给大家展示一下，这条鱼可以。这条鱼有个4、5斤，漂亮！这个鱼啊，我现在发现它老蹭线不给口，咱们现在钓浅一点，浮漂往下挪个30公分。往这边溜，哇，这条鱼一定要小心一点了。正口啊，12点钟方向，进来，哎，哇，这条可以，这条是
现在钓到最大的一条。哎，差不多100块钱早就上来了啊，漂亮。继续，中。哇！哎呀！中！哇！我靠，不能过去了！啊，今天赚了啊！100块钱，今天这种5、6斤的花鲢，钓几个就赚了。哎呀，鱼不大，劲不小。进来啊！漂亮！啊，漂亮漂亮！The sky is far away, doesn't mean you can stay. Behind the clouds, you know this here, but the and the night is rising, and the lights are shining. But now it's really bright, oh, brighter than the moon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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中！耶！你还生气了？进来！进来！哇！哎呀！可以。来，喝瓶水，喝瓶水。好，谢谢啊。今天来的时候呢，说话有点错，不好意思啊，不好意思。没事没事。我今天看到你还是钓的还是有点多了，嘎。没有，就钓了几个鱼，钓的不多。我今天站那边看，你还是钓的有点多，这样就差不多了哇。啊，我还有3个小时了嘛。我今天摘了点皮吧，晓得吗？你这带回去就是随便带。摘了一点皮吧。哎，对，新鲜的。哦，就差不多了嘛。那可以嘛？可以嘛？可以，我收了嘛？收了嘛？你这老板呢还是可以啊，下次还来照顾你生意。哦，算了。啊，不用来照顾我生意了。我说来照顾你生意啊。你这办法来不起了。哦，行吧，那咱们就收竿。看一下啊，你看吧，没钓几个鱼。哦，你还是有那么多的。我今都钓的我大的。哦，钓了几个鱼，哎，那么你看嘛，没钓几个鱼，今都钓的大的啊，钓的我大啊，那个我亏惨了。都是花鲢，还有一个草鱼几斤，对。